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我是管理员蔡宗智，感谢大家过去的关怀和鼓励，请继续给我支持和鼓励，我会用心打拼，认真来服务。新的一年又即要到啊，宗智在这向大家请安问好，扬眉吐气，新年好，好运吉利，万事到。新的一年，恭祝大家平安顺利，财源广进，子孙以后大赚钱。再一次恭喜大家新年快乐！